好了，比赛正式开打。率先获得球权的呢是身着白色球衣的江苏男单女篮。衔接段当中，急停跳投，又是戴维斯，再下两分。自己培养的这种默契。刚才高颂这次的防守做得不错啊，球沾筐了。进攻篮板球又是戴维斯拿到，哇，这真是啊！贾赛奇和高颂同时在场。那刚才这个球呢，韩旭传的呢，这个整个高度呢有点平，所以呢也是被断掉。贾赛奇呢，他的场上肯定是主防的这一点，确实能力强啊。戴维斯凭借这球的命中，他已经是拿到10分球了。刚才其实。打到目前为止啊，这边的锋线尖刀罗新玉还没有开张，但这边呢，今天已经是34岁的高颂了，也在最后最关键的时刻助攻给到了李梦，才帮助四人队呢是在客场拿到了卫冕总冠军，打开了。现在他是在去单防罗新玉，罗新玉呢作为整个江苏南钢的进攻的直接送出助攻的这种表现，同样和他的得分呢相差无几。效果和作用都是一样的。超远的三分，哇哦！戴维斯再给到罗新玉，就希望罗新玉能够投开。其实照这个赛季这种打法的话呢，我觉得或多或少，通过刚才的这个抽下篮板球啊，也能够感觉到今天太积极了，哪儿哪儿都是高颂，无处不在的高颂。要注意空位，戴维斯，哇，真厉害！江苏南钢这边是提前把这个戴维斯要给拿上来，因为呢他必须要能够保证球队的连续得分。从今天的比赛来看的话呢，陈小佳作为整个江苏南钢女篮的新任主教练。